世界上边种花系最大，边种花系最细？世界上面最大嘅花叫做大花草，每朵花系比一把打开咗嘅遮仲要大噶。不过佢哋嘅味系比较臭嘅，佢哋生长喺苏门答腊嘅热带森林入面。而最小的花呢就叫做毛巾瓶，它们是世界上面最小的种子植物来的。它们漂浮在池塘和稻田的水上面，开出来的花只有一个针孔那么大。